司，依法给你逮捕。员警兵分多路和涉案的旅店员工一一讲解，将他们具体到案，因为他们通通涉嫌利用人头诈领政府秋冬补助款。我们这边是台湾高雄地方法院搜索票，警方拿到证据，进到旅馆内搜查，大量账册、电脑、存款簿，还有员工手册，通通证据确凿。高雄警方九号破获一起诈领国旅补助案，原来高雄某间旅馆老板指使员工收集民众的证件资料，再将资料上传到旅店系统，假装有入住，就能诈领秋冬国旅1300元的补助案，每个人头大约获得650元。经警方调查，108年的时候，这间旅馆就有非法申请过一次，今年又再次申请，两次加起来多达1700多个人头，总共向政府诈领高达200多万元。大概是由员工找亲戚朋友，亲戚朋友再找，他的朋友，来提供那个身份证资料去做上传的动作，申请补助。投递第一步发一语，这几名涉案的员工通通被警方带回依诈欺罪侦办，只是利用人头骗钱，实际上根本没有住进旅店，不仅滥用政府旅游补助的一番美意，也让自己吃上刑责。三立新闻有连高雄采访报道。